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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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无上甚深微妙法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辩解如来真实义。辩解如来真实义。请放掌，各位菩萨大家晚安。阿弥陀佛。有一件事情跟大家说，就是12月9号，在桃园的巨蛋有那个反毒园游会。那在法师那边有大概60本吧，一本大概5000块。那如果有意愿的，可以跟法师登记。据说哦，这监狱里面哦，大概有60%都是吸毒。所以现在国内犯罪的还是很多啊。那这些是会用的，大概都是会用来，比如说怎么反毒的一个知识的，还有请老师来教怎么乐戒，所以我们也随喜哦，就帮忙社会做反毒的工作。如果你们有意愿的话，就是等一下下课可以去那边结缘，跟大家结缘，随喜。那我们请翻到516页。516页导数第4行以下，从这里开始。有3种心高举，那就是慢。这个慢会危害我们求沙门果的方便，能障沙门，令你不得正。你有慢哦，就很难证无我空性慧。那哪3种呢？这是简单的分为3个。第一个就是比较之下，如果觉得我比他殊胜，那会在心生高举，这是第一种。那第2种是比较之下，结果别人跟自己好像差不多，差不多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对方不错，那我也把它想成跟我差不多，那这也是一种慢。第一种是我超越他的慢，第2种他不错，但是我好像也跟他差不多，那也是一种慢。再来第3，
虽然我比他差，但是呢，我也以比他差为慢，叫卑劣慢。这是第三种。你看我多厉害，我能够比他差，你看我也很厉害。是慢有这三种，比他好的，想象跟他一样，以比他差为软。像有时候我们劝人家，你为什么不精进呢？要这么懈怠？他说：“我就是愿意这样子。我高兴怎么样？这也是一种慢心态。所以有这三种慢。再来。”也有三种种子，哪三种呢？就是这三种可以生一切诸行。第一种是已于果，已于果的意思就是说已经有果报出来，已经有异熟出来了。第二种就是还没有。还在因为，那第三种就是现在正在起现行。这三种种子能生一切诸行。再来，又有三种诸行，这个是我们言说的所依处，比如说过去之行，或者是未来的，或者是现在的，就是言说诸行，言说所依处。来，我们直接跳到导数第三行，也有三种。那有不同的烦恼随逐于心。第一种就是一生就是凡夫的，那第二种就是进入出国的有学的，再来是第三种，已经进入无学，像阿罗汉。但是阿罗汉也有维系烦恼、系惑。再来，也有三种的听闻法，三种听闻法的人，听闻法者就是人啊，那就是对于法跟义呢，能够受跟持。受法持义，受法持义，受持。我们常常说要受持，要受持，那就是受法跟持义。法跟义不太一样。法跟义不太一样，像我们说止观的观，止观的观都是为了正思法义，止观的观都是为了正思法义。那义跟法就像是手指头指月亮。法是手指头，义是月亮的法
佛陀说法义，那听者呢受持法义。那为什么受跟持义是不一样？就是因为我们还没有真正达到义，所以一定要先透过受法，才能慢慢达到义。一定要先受法，才能慢慢达到义。就像是先要听闻佛法，像手指头，然后慢慢能够达到月亮的义。我们说这个叫受持法义。像我们刚开始理解法，那个只是受，那一定要达到究竟没有业，而且是真心实相，那才叫做义。所以我们一开始初学只是受法，还不能达到义。所以听闻的人大概有这三类：第一种是语法跟义，不能受也不能持；第二种是只能受不能持，不能认持。那就像是闻思修里面闻慧，闻慧多半只能受，还不能持。再来第三，那就是也能受也能持。像修慧，闻思修的修，那就能受也能持。再来，有三法是修行者观身口意、无常性、去路的上手。那哪三法呢？如果观身业的话，那就是出入息；那观口业的话，那就是寻思。再来观意业的话，那就是想思。所以观出入息的无常。比如说，哎，这个一下子这个呼吸没有了，人就要再见了。观出入息的无常，一口气没有进来，人就要走了，观无常。还有观口业，一下子，这个非常称赞，但是半秒钟之后诽谤，那也是口业的无常。还有想思这一秒这个非常爱你那明天早上一起来好像不是那么爱，想思的无常。这三法，身口意无常。又有三种是应受供养。对于第一个年纪比较大的，再来第二个有族性增上的，
比如说，他是这个有教养的家族，不是杀猪、杀狗的家族。那第三是功德，有行善、有修行的家族，有3种。这个尊胜。那也有说，如果在出家人里面，那就是所谓的上座比丘啊。那上座有几种上座？是声纳高的上座。那第二种是什么？不会都比较具足的上座，不一定年纪大，不一定声纳年长，声纳就是出家了，出家年岁。那第三种就是属于这个解脱，比如说是罗汉来的，那就是已经就近、已经解脱者的上座。所以上座比丘就分这3类，一个是出家久的，一个是不会具足的，那另外一个就是已经解脱的。这三种上座，像西藏那边也有几种上座，对不对啊？年长的，再来是像这一世所修学的知识高的格西啊。那另外也有什么乘愿再来的，或是转世的。叫仁波切，对不对啊？那个也是，称得上座。之前听老师讲过，父少子老跟这个有关系的，法华的父少子老，你也知道。父少子老，那是指佛陀。佛陀示现年纪就是有些乘愿再来的菩萨啊，或者是佛陀，他会示现年纪不是很年长，但是跟着他来的菩萨都是高龄的人。那叫父少子老，它其实是正念再来的菩萨。如果以这一世来说，你看起来好像年纪不高，但是如果从他宿世的那个修行来说，可能正念再来的菩萨他是父亲，说。比较久修啦，这个是我分上座，只是这一世来他比较年轻而已。那跟这个是在讲上座有几种。那父少子老是在说，菩萨有时候乘愿再来，你不能看他的外表年轻的，是这个意思。有些人，你问他说你现在已经几岁了？那他会回答你说你要我从哪一世开始算起？那是父少子老的意思，不能看一个人年龄的年长，不能以这一世的
的岁月来看，要看他修行有多久，有几世来看。好，那这里所讲的3种尊圣应受供养的就这几种，年纪大的，还有这族性好的，再来就是有功德的。再来有3种住，定跟不定因。那其中有2个是定因，一个是不定因。第一种就是恶趣定因，那就是最坏的无间业。那第2种就是善趣涅盘定因，那就是无漏有为法。注意，这个是有为法，不是无为。无漏有为法，善趣涅盘定因。那第3种是不定的。那这几个决定你往生的时候，到底是要等49天呢，还是马上决定？一般极恶跟极善都是马上走的，那不定的就是还在排队的，还在排队拿个那个等候牌子的还要算算看他累积的。他在世的时候累积的功德够不够？那就是不定。另外也有说现世报，现世报大概也有这3种，像极恶跟极善的都马上会现世报。那如果不是极善跟极恶，那就不一定了。可能这一世，也可能来世，也可能后世。所以2种定跟1种不定。再来，有3法可以令圣教久住，而且要透过举罪，举罪就是要自己花路或者是别人帮你花，别人帮你举。自己花路，或者是别人帮你举你的问题。那第一种就是现见身口业有患。再来第2是从他人嘴里听到说，你好像有患了。再来第3就是我有比较过的，有比较过的，虽然没有亲眼见跟听到，但是有跟其他现象比较过的。那这几个我们在戒律上自知的时候，都会透过见无你。透过这3种来举罪。这上面讲的这3个就是见无疑，你是被看到的，还有听到的。疑就是你所做的行动跟你的动念我觉得有问题所以是
透过这三个见闻理来举罪。比如说，你自己不知道有没有犯哦，那你们旁边看到的人可以来举我到底有没有犯？你是不是有看到，或者是有听到，或者是你觉得我的动作或念头值得你怀疑的？这个就像是见闻哦，这个部分就像是觉知啊。你说见闻觉知啊，那这个是身业，这是口业，这是意业。透过看到身业，透过听到口业，透过怀疑，是意业。好，再来，我们再直接跳到519页。有3种邪执所生，那像是大火所起，然后呢烧脑有情。第一个是贪爱的烧脑，第二个是忧愁的烧脑。第三是颠倒烧脑，这3个就是贪嗔痴。或者是爱啦、慧啦、愚啦哦。爱慧贪嗔痴，又有3种火哦。那这3种火是，我们看下一行，显示没有虚诳所因事的火。而这3个火其实不是真的火，是假立火的名。所因事就是所应该好好去关照的。我们说注意3种火，要好好关照的。那这个是假立的，不是真的啊。那哪3种呢？就是我们要这个关照父母，关照妻子，还有我们要关照真实因供的五体。妻子就是妻儿啊。再来，有3种的乐欲，那它是属于真上身的。第一种就是布施得大财富，第二就是持戒可以往上去人天道，第三就是修定可以远离苦受，那就是生色界无色界。
那我们称这个叫真上身。不过，真正的真上身倒不见得一定要往生色界无色界，学禅定也不见得一定要往生色界无色界。这里的真上身，泛指人跟天都是真上身。你在人间也可以有大财富，也可以是善趣，也可以是什么有定，能够达涅槃，远离苦。那这个都是真上身的意思。因为这几个真上身可以生一向无有恼害的世界。好，再来有3种，在诸受欲者里面，它是属于略中的圣欲。什么是略中的圣欲？因为不是讲圣人啊，不是想讲圣人的圣欲，所以是略中的圣欲。观待诸欲所生的，分为3个，第一个是多用功力，依缘诸欲，现前住所有诸欲。这里的多用功力，比如说是欲界天。欲界天是可以现前住所有诸欲，多用功力。为什么？因为比较能够享受外缘，它是依缘。那第2种是少用功力。那少用功力，只要透过心，就可以有欲。好，我们说这个是欲界天里面的第5天，乐化天所有诸欲。再来第3是极少功力，也是依心，不是依外缘，不是依外境。那可以享受诸欲，那就是他化自在天。那这种欲呢，是属于略的圣欲，不是出世的哦，是欲界天里面的比较低的，还有中等的，还有比较高的，有多用功力需要外缘的。另外2个是靠心的，靠心念有的诸欲，这是第5天跟第6天。第5天跟第6天它差在哪里？第5天是什么？第5天是自己画的。第6天是什么？享受他画的，就是别人画的，我可以把它拿来用，他画自在，那更轻松了，对不对？别人画的我可以拿来用，更轻松，他画更有掌控力量。再来520页。有3种可以超过诸略中的欲。那这3种当然就是讲能够达到圣乐的。第一个，有寻有失的离欲喜出禅。有寻有失的离欲喜
这是初禅天。再来第二种是无寻无思的二禅啊，定生喜乐。再来第三是三禅啊，离喜之乐。所以初禅、二禅、三禅都有生乐，只有四禅没有。四禅是舍念清净。也有三种觉悟，能令三圣出离苦。那我们说这个是通行啊。通行别行，三圣是别行，那闻思修是通行。所以第一个是从他闻音种类，这个闻慧；在第二内证思维种类的思慧；在第三常识修习止观种类。所以止观是修慧，其实止观就是中观。因为止本身有离境的意思，而离境有什么？有不二的意思。那不二有什么意思？不二有中的意思。所以中观其实就是止观。中有不二的意思，不二有离境的意思，两边业相离境。止是用来离境的。所以止观其实就是中观。所以如果有人问说，这个中观是纯大圣吗？中观应该是什么？三圣都通的。只是我们说离相有离出的，有离系的。二圣是离出的人我空，大圣是离系的法我空，都是离相。因为曾经有一个信众问我说，是不是只有大圣才离相？那二圣不用离相，所以大圣、二圣的差别是不是一个在有离相，一个在没有离相？不是啊，通通是离相，只是一个是离出的，一个是离系的。闻思修是三圣的通行，那三圣就是什么？别行。有三种觉，第一种就是具辅，可以说初发心的菩萨，他是具辅。但是也是一种觉悟啊，那初发心就算觉悟了。再来第二是已经入菩萨位的不具辅。那第三全无辅，那就像佛一样，全无辅。再来也有三种所应作事，修观行。透过这三世增上力，修习性等一切善法。第一个就是永断见所断的诸烦恼，证得出。
那第二是永断、修所断。所断的烦恼、见次、正德、恶果，还有三果。第三是正德阿罗汉，信法论说。那为什么烦恼有分为见道断跟修道断？那为什么有分为见道断跟修道断？你们看得出我现在在讲什么吗？我现在在讲藏式海浪性，这个像不像海浪？叫无明业风。无明业风跟我们的什么有关？跟你无始劫以来所结的业缘有关，包括我们的依报跟正报。你们看，现在缅甸那边惨不惨？还好不是投身那里，不过他们那边也没有办法。有时候，如果真的业缘是该如此，那你只好认命。无明业风一吹哦，那叫镜像。再来，底下是海水的流注，叫心性。等于说，一个就是海浪，一个就是底下的流注相续。所以，一般我们所说的生住灭包含两种，相的生住灭。还有呢，流注的生住灭。这个部分是属于见的部分，见惑；这个部分是属于爱思惑。我们称为见思烦恼，都是烦恼。它是怎么来的哦？这我们所缘的外境业缘，业缘风一吹，那你的心就像海浪一样跟着起。比如说藏式海浪性，那这海浪波动久了之后，它会带动底下的海底的流注，
会跟着动。所以我们说，你造业熏习久了，那性会跟着变，叫不思议熏，不思议变，熏变了。这听懂我讲的意思吗？像我们的锅子啊，锅子你如果拿来煮菜啊，那火刚开始是就是白白的啊，但是火这样一熏，熏久了越熏越黑，越熏越黑啊，这叫熏变。一样哦，我们说，如果我们攀缘外境攀缘久了啊，那你的心着境就会越厉害，着境越厉害，你的贪爱的程度就会越厉害。啊，我们称这个叫着境。那起动什么？动念。是爱念心，动心的爱念。因此，我们说怎么解决这个烦恼？第一个就是要离境，其次就是要转心。所以禅定止般若观哦，就是在离境跟转心。那除了止观以外，还有戒跟慧。戒跟慧是由我们内心出来的一个助道。那戒跟慧是透过什么？律跟法来知道的。所以律法是佛陀说的，戒慧是由我们内心出来的。这两个，这边就是真上升啊，慧就是决定生。或者是这边就是离三恶道，那这边就是出三界。因此离境的部分靠戒定，转心的部分要靠慧。像我们对于杂草哦，如果你想让它不生，用石头来压，那是戒定的意思。那如果你要真正的拔草，那就是要从根断。因此，我们这里这个地方是可以让我们断恶行善。那这个部分就不能说断恶又执着善，或者是离染又执着净，所以这个部分是属于般若，一定是要证无我空性慧。
无我空性慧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地方如果没有证无我空性慧，就有可能以后这边福报很大，但是跟般若不相应，就变成魔道。没有办法出三界。那我们说这个是中观力啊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中观力是要破执而不立体，才能证无我空性慧。什么叫破执而不立体？如果你执着有，我说无破；如果你执着无，我说有来破。但是你千万不能变成你执着有，我掉入空；你执着无，我掉入有，那就变成跟你立体。所以一个修行人一定要在这个上面很超脱。我只负责破执，但是我不掉入相。这样听懂我讲的意思？你如果不常训练这个，你会堕入外道。你看梁武帝跟达摩祖师就差在哪里？梁武帝问说：“我这么做有没有功德？”达摩祖师说没有，哇，他受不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没有训练过无我空性慧。那你就知道谁修的比较久，哪一种人会堕入外道，会堕入魔道。你说他的善业做得够不够大？很大，但是是不是魔道？所以一个人的心重不重要？一个修行人的因地心重不重要？如果你因地心没有确立，你说你会不会堕入魔道？所以我说多闻知见、正知见相当重要，而且你要对于所有的法要善分别。一个修行人不可能没有透过戒律而达到慧，为什么？一定要透过真上身才能决定身，不可能用跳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这个是有一个次第的，一定要先离染入净，再由净呢达到解脱。为什么？因为一个初学者并没有一切智，不可能一个初学者一下子就有一切智。为什么？一切智要了解一切法。如果没有透过戒律的熏习，你完全不知道轻重缓急。我举个例子，比如说怕死一只蚂蚁跟杀一只鸡，果报会不会一样？那杀一只鸡跟杀一个人，果报会不会一样？还是众生都有佛性，所以没有分别。所以呢，踩死蚂蚁跟杀人果报一样。那到底解脱要上分别还是不要分别？
还是不能有分别心，所以通通不要分别。你如果没有学过法，你怎么知道这些因果的差别？所以戒律里面谈的就是你对于法因果的轻重缓急你要知道。那你说，如果我们术士都没有修过，你哪知道轻重缓急？常常有人为了不小心踩死蚂蚁就紧张的要死，来问我说那怎么办？那家里墙角有很多蚂蚁，怎么处理？啊，如果不小心拨一拨，哇，死了好几只啊，好几条命，啊，他就很紧张啊，师父啊，我是不是要持咒几遍来回向给他？所以，如果你不知道法的分别的话，那你做什么事情你都会很紧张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在你的心里面没有一个标准。其实你不小心踩到蚂蚁，会不会有因果？会不会啊？会不会？会。那你等一下走路可要小心。那以后我们走路都会提心吊胆的，那怎么能够有止观呢？心怎么能安住啊？那你说，一个囚犯啊，死刑犯，杀了死刑犯跟杀了菩萨，果报会不会一样？那如果果报一样，那是不是杀菩萨跟处理一个死刑犯一样？所以也不要太在乎。如果你把杀菩萨跟杀一个死刑犯同等的话，那你完了。你杀死一个菩萨，你完了。为什么？菩萨可以救很多人，你把他杀了，就因为你把他杀了，好几个人就不是只有一色身的命，法身慧命都被你毁了。你说这果报也不能高。所以很多人他对这个不太会分的，要不要通过学界啊？不透过学界，你怎么有可能具有一切智啊？所以戒里面，它有重的、轻的，所以才会有所谓的开遮持犯。有人说，佛陀曾经说过，小小戒可舍。我说这个可舍。这么讲不太对，不是可舍，应该说可开源。如果说小小戒可舍，那干嘛佛陀要治？小罪你常常犯也是会累积成大罪。你不小心踩死一只蚂蚁这应该不会有什么问题。如果你都不在乎。这么一大堆蚂蚁，用火来烧，那你完了。所以，如果你对于戒没有办法上分别的话，就像是凡是亲朋来，只要他要钱。可以通通给他，而且呢是不住相而布施，那你完了。他拿你的钱全部去花光光，花在哪里？赌博，享受五欲乐。你说你这个叫不住相布施？
所以要不要分别？还是不要分别？那众生都有佛性，要不要分别？所以有钱财要放在哪里，知道吗？既然要善分别，那你就知道一个佛弟子，你的钱财要怎么处理？你千万不要交给有业的，这样有没有道理？还是都不要分别，都一样。所以观是让我们分别一切法，只是让我们像这两种现象，我再举个例子，我们要少攀缘。但是要广结善缘，那你说要不要结缘？啊，不是要少攀缘吗？那该不该结缘？攀缘跟结善缘意思有没有一样？那我们怎么拿呢？当你有妄心的时候，想是妄想；当你有妄心的时候，是攀缘；当你没有妄心的时候，是真心的时候，是可以让你广结善缘。所以为什么13业道每一个业道都可以自熟它？还有6度4摄，每一度都可以自熟它？为什么？所以是自利利他，还是呢攀缘呢自害他？那到底要不要结缘？那我们结的缘要结什么缘才好？啊，要不要分别？有一个信众问过我说：“像法这么多，我们能不能够每做一件事，那可以包含全部？”我说有。我们说那个叫菩提心，但是真正的菩提心，你要把佛法全部的法义的通通融会贯通，你才有办法每做一件事，你的心就是包含全部。如果你没有办法把所有的法全部融会贯通，那你每做一件事，就好像只办到一半，另外一半不知道。那另外一半不知道，那你有没有办法成就圆满的果位？有没有办法？一定没有办法的嘛？为什么？
菩萨因地。这相当重要的，菩萨因地要对所有的法全部要清楚，那可以让你每做一件事都具足什么，可以打果的心。为什么？因为虽然有因，虽然你要达到果因一定要正，不过菩萨出发心还是妄心，一定要到果才能转成真心。但是虽然万心归万心，你一开始对于法的认知还是要全部。这样听懂我讲的意思吗？这叫做全心，这叫全性起修。就是说，你一开始修菩萨的因地心，就一定要完全，不能只一半，不能只懂一半，叫全性起修。再来，全修，全修就是从头到尾都要能够复合，全部。叫全性起修，全修从头到尾都要复合什么圆的，不能只知道一半。那你说多闻重不重要？知见正重不重要？这关心菩萨发心的因地菩提心，一定要全貌，你不能只懂一半。只懂一半，因一半。我怎么可能会全？就因要全，果才能全，对不对？我因果都不相称的。听懂我讲的意思？对法。你是要全部都要懂，而且所有的这个次第，全部都要知道。就像是修行能不能人天圣直接跳大圣？不可能。一定要透过二圣才能进入大圣。好，那如果这样的话，我们来看二圣跟大圣，到底是一还是一？如果这三圣的目标都一样，那二圣跟大圣到底是一还是一？接下来就是活圣，对不对？下士道、中士道、三士道进入活圣，目标是从一开始的妄心，然后慢慢让自己的心真，那心量由妄的小，然后慢慢变真的大。那二圣跟大圣到底是一还是一？很多人在讨论这个问题，到底有没有大小圣？有还是没有？答案也有，也没有。答案非一，非一。
非议是因为目标一样。非议是因为目标一样，非议是什么？心量不一样。这是中观中观非常重要。另外，我们说，在道理上，我们是顿解。但是在对事情上是要见事行，所以有顿悟跟见悟。那到底顿悟跟见悟是一还是一？到底顿悟是？顿悟跟见悟是一还是一？这里的理顿解就像是这里见，事见行就像是爱。其实，在离境上是顿。是顿解，但是问题是，我们在离境的当下，心是不是已经真了？不是，所以心要从妄到真，绝对没有办法一下子，一定要见。那如果这样的话，顿悟跟见悟是一还是一？在从妄到真的每一个过程都需要顿，但是问题是，他没有办法一下子就变成真，所以这过程一定要见。那到底顿跟见是一还是一？其实每一个见的过程都不离开顿，那你说？见跟顿是一还是一？不一。为什么？因为见跟顿不离。就像刚刚我说的，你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，你都不能离开全貌。全貌是顿。那再透过你在修的时候，再把妄的心慢慢变成真。所以在修的过程，每一个念头都不能离开什么？全貌。那你说，这见有没有离开顿？见既然没有离开顿，那见跟顿是一还是一？就像是事跟理，到底是一还是一？再看这个见跟爱，我们讲到着境，所以一开始要先放下这个境，也就是你一定要让无明业风不要继续扫，因为继续扫它就会牵动性，相会牵动性，海浪一直在跑，那它会牵动底下的流柱，所以一定要无明业风先挡掉，那浪才不会继续跑。久而久之呢，这个流柱才会慢慢停下来。所以佛陀说，涅槃的定力是妄想是灭，妄想是第几？第六。第六意识灭，是为涅槃定力。
但是在《楞伽经》里面，大慧菩萨问佛陀说：“佛陀，你不是建立八识吗？另外还有7跟8呢？为什么不是7、8灭，而是第6意识妄想识灭为涅槃？”佛陀说：“这7跟8会有留住的所因，但是第6，所以只要一灭，则相续也会灭。所以不用谈到这个7、8灭，只要谈第6灭，就可以达涅槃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先解决，不再催了，那久而久之，这里就会慢慢停下来。为什么？所有的事情都是什么？缘生缘灭。怎么起的因，如果断了，久而久之没有因了，它自然会灭掉。为什么？因为留住是由这个因带动出来的。所以，一个修行人如果可以离境顿入，即使出果阿罗汉也好，那他就有可能成佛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已经先解决妄想识，那接下来的这个流动，那就只有等待时间。所以为什么出国之后还要来这世间7次？7次之后呢，还要来1次，再接下来就解决了。为什么有这个时间限制？看起来好像有一个时间，理由是什么？因为这业风你已经先拿掉了，那接下来这流注就会慢慢停止。所以离境重不重要？离境重不重要？当然重要。离境之后，你就能转型。久而久之，你一直熏佛法，熏到后来会不会解脱？那就是一定解脱。所以出家重不重要？这个都是很实在的方法。而且我们有比丘戒跟比丘尼戒，你们都还没看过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不能看？而且我们也不能说，是因为你们做不到，但是呢，眼睛却只会看别人。那你说这样子的话，我们能不能说，我们收了我们的戒之后呢，你们会拿那个戒来看我们的标准，那我们就完了，就变成你们来监视我修行。你说这样的戒律能不能讲？如果说今天你们可以做得到，那还好哦。你们可以做的话来批评我，那我会甘愿受。现在不是，你们根本没有办法做到像我们这样，而且呢，眼睛又只会看别人错，盯着我修行啊！你说这个戒能不能讲？所以为什么在家中不能看出家戒？为什么南传那边他可以在受戒之前先学？因为他已经决定要出家，所以可以先学，但是也要决定要出家，才能让他看。
没有关系，但我看一下没有关系，我绝对不会。凭嘴巴讲没，业就还没有干净，心就还没有明，你绝对眼睛一定会往外看。你说我们能不能讲？而且还有一个重要的地方，戒出家的戒你全部都看过之后，你才在这个上面轻重缓急，你才知道，那就是你心里面对以后怎么避险恶道，哦，你在心里会有一个标准。因此有一个标准就是轻重缓急，你有一个拿捏的标准的时候，你就不会变成呢踩死一只蚂蚁跟杀一只鸡一样，还有杀一只鸡呢跟杀一个人一样。你说你有没有办法具足一切智？所以要不要学戒？那想学戒要不要出家？那你心里没有一个标准，你有没有办法直接跳入会，而可以不经过戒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又不是一切智者，你又从来没学过，那你怎么知道拿捏的标准？所以很多在家人，他心里没有标准，就专门盯着出家人看，你怎么这样？你怎么那样？好，所以我们出家人成就就是靠你们成就的，然后我们盯到成就的。把我们磨到成就的，演过来跟演过去，敢磨到安尼，金死死，大成活。所以还是经律论统统要学，为什么？因为统统学过之后，你的心里面有那个种子，来世你的悟性会比一般人高。你说该不该出家？否则你心里面没有标准，没有标准，你怎么能成就一切智？只有一种可能，就是可以不用出家，那就是你已经快接近佛，你心里的标准都有，你来这世间是趁愿来的，而且呢，在家众他要度化，可以比较方便，所接触的广。那我们初学者出了家，只能乖乖的待在寺庙里面，不能随便乱跑，所以度众的机会就比你们少。但是你们要行菩萨道的话，也要素是已经修很久的人来这个世间呢，你可以以在家身份来行菩萨道。那为什么可以这样子？因为你心里已经具足所有的法。为什么？过去世都已经学过，所以呢，你们也很清楚呢，这个踩死蚂蚁跟杀鸡不一样，你们也很清楚呢，杀鸡跟杀人不一样。
一切因缘果报，你们都已经很清楚了，可以以在家身份行菩萨道。如果还不具足的话，那我还是欠你们出家。所以没有所谓的该是出家修，还是在家修。如果你已经具足一切智，那我看这个外表不是问题。这问题是，你们如果还没有具足一切智，那我想你还是一步一步来，求得一切智再说。这个我这样讲有没有道理呀？我是礼拜五那个佛位台会播如何修行，也是跟这个有吗？这个礼拜会播几点？什么问题？那个佛位慈悲台，我老师讲的，有法师讲的那个如何修行这一部分。这个礼拜五。你看，这六祖慧能，就听一个因无所住而生其心，你看人会开吗？咱敢有法度？是到底是差别对？是咱人听着迄句就会开悟，咱哪会听遐句拢听无开悟？人迄阵阵还未出家，就在家就已经开悟啊！还是什么原因？人唔知修几千世来，你说，他心中早就已经具足这些法，难道一听就开吗？那我们心里，我们内心空空的，好，阿猫阿狗都还不知道，好，你说？所以还是六祖大师的那句话：不见人是非，常见己过。这个是有的。那无是要安修？再来我们看。有3个增上力。第一个，永断见到所断诸烦恼，正出果，这先离境。那第2跟第3，那是都是转心的，而且渐次的。怎么样的渐次法？像是这里下品的，如果还很执着的话，对于下品会起猛力汤。那什么是对下品猛力汤是还很执着的？什么意思？所谓下品，我们说，到底人有没有美丑？到底人有没有美丑？我想会有吧。要不然佛陀怎么有庄严相呢？那所谓下品还起蒙利贪，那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连很丑的你也很喜欢，那你说你是不是变成饥不择食了？听懂我讲的意思？所以一个人如果染太久了，你会变成饥不择食，连很丑的你都觉得很喜欢。就像是如果你看到是1000元的大钞那你来喜欢，还有话说，连1毛钱你都要。你说这种
这种贪心会不会有业相的差别？会不会？所以透过离境转心，就是转那个贪越来越薄的意思。哦，让这个爱念越来越薄的意思。所以久修之后会变成连很美的你都不太会动心，这种为贪。所以你说修行有没有用？这连善品都为贪的意思，就是说它已经很美了，我才喜欢，已经不会饥不择食了。那你说有没有进步？那无会用笑讲，哦，啊，连迄遐摆你也买，啊，你的水准哪会遐低？像佛陀有一次跟难陀说，因为难陀长得本来就英俊啊，是佛陀的亲弟弟啊，然后他娶的又是那一国里面最美的，所以他舍不下妻子。佛陀说：“啊，你是莫看到更较水的，我带你去天殿看。要去天殿看了哦。”全部拢比某较水，无一个比某较歹，所以他一上去看就是，看完之后才说：哇，原来我太太变成猴子，如果在这里面，在那些天人里面，天女里面，所以有时候修行你没有比较，你是不知道。这差别在哪里？很贪跟为贪差在哪里？这个过程要不要接？这过程要不要接？有没有办法一下子？不可能的。所以你讲修1000世、10000世需要吗？离境转心，再来，导数第2行，由3分照了一切所知，真上力建立3眼。第一个肉眼，肉眼只能见到显露。而且呢，没有障碍的诸色，没有障碍就是没有墙的。如果有墙的隔壁，你就看不到了。那什么是天眼？天眼能看到，不管你是有显露，或者是没有显露，没有显露就是隔墙的，它也可以看得到，这是天眼。再来，什么是慧眼？慧眼就是可以照一切种，不管色、微色，所有诸法。为什么？因为可以离相转心，所以可以离相转心，这个是什么眼？慧眼。所以人在人世间可以没有天眼而有慧眼，你相不相信？你常常熏佛法，你就可以慢慢没有天眼而具足，而有慧眼。因为天眼有时候是报德，有时候是修德。当然呢，全部具足最好。佛陀呢是全部具足，永远通通具足。但是还没有天眼的修行人，也可以没有天眼而慢慢有慧眼、华眼。为什么？透过转境，透过离境转心。再
再来，有三法能害现行烦恼。第一个，你一定要信顺善良。像我刚刚讲的这些道理，如果一个高僧大德，他一定具足。而且能够善分别一切法，不起分别想。因此，修行要不要跟着高僧大德？一定要。因此，一个修行人，你到底是接近梁武帝好，还是接近达摩祖师好？啊，你到底是接近梁武帝好，还是接近达摩祖师好？结果，达摩祖师就一个人，独自上了少林寺，坐在洞里坐9年，没有人认识他。你说，这到底世间人有没有慧眼？这到底世间人有没有慧眼？还是要慧眼识英雄，慧眼是菩萨的来历。为什么一定要跟着祖师，或者是高僧大德？你学的才会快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这个很具体。很具足，你就跟在他旁边，你就可以懂得很多法，就由他的身口意。如果你跟在一个没有止观功夫的人旁边，像梁武帝，虽然他事业做得很大，你说会不会有进步？就越教越做越落入魔道，你说这样对你好不好？你有三法能害现行烦恼。第一个，你要信顺善良；第二，不跟在家出家杂住；第三，内证作意，觉悟所知，真实道理。像这三个，就好像一个记，叫做亲近善事，听闻正考，如理作意，法随法行。再来，又有3种教，能够辗转正后所证及涅槃。第一个，对思罗正教方便；第二，与心住正教戒方便。这里的教跟戒就是法跟律，教法跟戒律。再来第三，与觉悟所知真实通达正教方便。正教戒方便，所以这3个刚好就是在讲什么？三学戒定慧。思罗是戒，心住是什么？定。觉悟所知是什么？慧。
再来导数第二行，那要对这种正教界方面，现修习时有3种法可以得安稳。那这3种法得安稳，我们称为是什么？三摩四多地等引，叫做身心平稳。等引我们已经讲过了，等引的定义，身心平稳，不见得是讲清安哦，平稳。清安是要止观双运才算是清安。平稳的意思，比如说在身业方面，食要知量，还有呢4大要协调，这是身平稳。再来，什么是心平稳？透过这个，我们说把这个无明业风挡掉，就可以让心平稳。所以止也好，还加上观也好，都是有心平稳的意思。这个部分就是在讲心平稳，身平稳，另外是在讲识知量，然后呢4大协调。如果心平稳的话，那需要这些。那我们说止到观的这个过程，如果以唯识学来说，叫做瑜伽行，然后转识成智。怎么转识成智？把第6意识的分别妄想识转成第6意识的什么妙观察智。是瑜伽行，转识成智。所以止观8识里面主要的主角是哪一个？止观在8识里面主要主角就是第几？所以说妄想识灭是为涅槃定义。第6。好，那这3法得安稳，身心平稳。第一个是3解脱门，空无相无愿，还有3果的灭尽定。第2个是4禅等智，第4是4无量等智。来522页，略有3种心理尽性，那就是止。心理尽性的定义就是止，能令证得如实之见，那就是观。那这3种是哪3种？第一个，对于义言，对于义言种种差别所言形象。好，寻思就是义言的一种种种差别所言形象。来，第2，义言无间种种差别所言形象。第3，超度义言专注一境，无种种无差别所言形象。这3个分别是在谈。第1个义言种种差别所言形象，那就是在讲相。第2个无间种种差别所言形象，那就是在讲什么？留住。留住是无间，相续。所以第1个是在讲这个，第二个是在讲性，第3个是什么？超越。超越这2个的真心。
这个叫超度一言，专注一境。那这一境是什么？实相。也就是这海哦，真的平稳，那没有，而且留住也没有。那这个是直观的一个过程。再来，有3个地方会让我们能够摄受于邪见，摄受于外道的邪见，而能够处中庸，来化有情，引入圣教。第一个就是菩萨可以现神通。再来第二，把对方有染慢慢转成净，透过什么？透过遮持跟开许，那就是开遮持观。再来第三，再宣说妙法，让他解脱。所以一个是属于什么？先以利他的神通，第二透过戒律，第三是透过什么？智慧的法，这叫妙法，宣说妙法。再来，又有3种境，那就是身口意3种境，来断除乐欲外道，以外事水来除垢。那外道是以外事水来除垢，不是以内心，所以自以为已经得第一清净的邪慢，建立他们所谓的身口意的第一，进不进的超越因。但是有3种模拟，是为了断除这些外道的模拟戒，因为外道的模拟戒，他有自以为已经得真实极尽的邪执，因此佛陀呢就会显说523页舞蹈的模拟。那这舞蹈的模拟建立在3种真实上。那就是圣所爱的什么戒，所摄的什么身口，以及不漏的心。所以佛陀是因为心里有一个标准，所以才制定了戒跟什么超越的法。那这有一个标准的戒跟超越的法，就在哪3个方面？身口意上面。像声闻戒注重的是什么？身口业。菩萨戒注重的是在什么？意业。建立在这3个上。再来。又有3法能力，除远离、断除不正的寻思。那这些不正的寻思，是透过由它来这个排毁，或者是由智来排毁所起的惭愧跟爱敬。为什么？因为由它来排毁，我们称为惭愧的愧；智所排毁的，我们施力的话，起的是惭。惭是自己，愧是对他。所以当知有3种最胜无上的法，可以远离这些不正寻思，也不会起惭愧。那这3个就是什么？这3个就是无常智，
跟苦智，还有无我智。那无常智、跟苦智、跟无我智，就是四念住里面的哪3个念住啊？观受是苦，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。观受是苦是受因，观心无常是响应，观法无我是行因。观受是苦，观心无常，观法无我，受想行。这3因转成智。再来，能够很快的速通达4种行经。那哪4种？就是一切世间、出世间，还有有学无学解脱，以及不动心解脱，还有最后最胜无上。修观行者呢，一定要先得其智，那就是你一定要先学的全貌，然后再由这个全貌的智慧慢慢断烦恼，次修行机，修行机以呢心得解脱。所以一个是属于什么顿入，一个是属于什么渐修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有3种名，单支为显于前后中，而对于断肠2边邪指呢的法呢，可以现法涅槃。为什么？因为愚痴的沙门、婆罗门无明性。那这3名是哪3名呢？对于过去的话叫做宿命名，对于现在的话叫做漏尽名，对于未来的话那就叫做天眼名。所以有这3种名就不会产生无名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。所以已经把3种佛教讲完，下个礼拜我们再来讲4种佛教，应该要知道的。好，请合掌。愿以此功德。